第18章，握緊的拳頭，張開的手掌。在泰國生活7年後，我有點厭倦幾乎只和男性一起生活。那裏的寺院中，比丘尼極其稀少。遺憾的是，佛教就像世界大多數宗教一樣，女性擁有的機會根本沒有和男性一樣。佛教傳統中的情況可能比其他一些宗教教派稍微好一點，但還是不理想。我憤世嫉俗的那一面懷疑，世界主要宗教的存在，或多或少都是為了壓制女性。這樣就真的太悲哀了。前文提到我所屬的是泰國森林修行派，當他在全世界逐漸擴展時，成立了一個比丘尼團。他的總部在英國，那裏還建立了一間比丘尼寺院。他稱不上完美，但已經夠好了。這所寺院的幾名比丘尼造訪泰國時，我曾與他們以及來自同一所寺院的幾名比丘見過面。我非常喜歡他們。我覺得比丘與比丘尼共同生活相當有意義，而且在許多方面是很自然的。讓男性與女性在平等的條件下共處時，會帶來一種平衡感。所以我搬到英格蘭的部分原因是我喜愛比丘尼，這個動機也許有點不像真人。在英國的幾位比丘尼成為我相當要好與寶貴的朋友，像是來自紐西蘭的阿姜塔尼亞 Ajanthania。他的身材相當嬌小，但內心非常強大。我這輩子遇過3個最有見地的人，他就是其中一位。他甚至不必問我過得怎麼樣，看我一眼，他就知道了。這間特殊的英國寺院吸引我的另一件事就是，這裏的住持是一位令我折服的僧人阿姜蘇西托阿俊 Susito。他是一本書的作者與策劃家。我覺得這本以初轉法輪為主軸的著作，非常精闢地說明與剖析了佛陀第一次宣說的佛法。我們在泰國就認識了，因為他經常在冬天去那裏旅行。時至今日，他仍然是我最親近和重要的朋友。阿姜蘇西托擁有一個真正的良師亦有該具備的特質，準確拿捏時機。他總是能在對的時候向對的人說出對的話，而且說這些話時都帶着滿滿的慈愛。這樣的人說的話，就算觸及你的痛處，你還是很容易聽進去。在英國得知這裏既吃早餐又吃午餐，我非常開心，對此感激萬分。至今記憶猶新的一次寺院早餐，是在我剛到這裏後不久發生的。當時僧人與訪客共有50多人在一起用餐，大家在一番爭論之後，才終於決定那天的任務分配。這項分配變得相當複雜，因為有許多事情待釐清：煮飯、洗碗、修剪草坪、照料花草、開車載生病和牙痛的人去就醫、修理拖拉機、打柴、劈柴、給鍋爐添加柴薪等工作，該由誰來做呢？這種凌亂惹惱我了。我覺得英國的寺院整體上有點粗糙。我可是從泰國森林修行派的創始寺院來的，很清楚正宗的森林寺院是怎麼做事的。在英國，事情都做得有點馬虎和混亂，我這個嚴謹的森林僧人當然不能接受。所以當其他人起身時，我還坐在原位，惱火地想着這種行事作風不配稱是森林寺院，事情都沒照規矩執行，流程照理也應該更精煉與用心才對。大家紛紛離開房間，最後只剩下我和導師阿姜蘇西托。就在那一刻，我的身上想必有整個英格蘭西薩塞克斯最緊繃的括約肌。阿姜蘇西托溫和地看着我，然後說：納提科，納提科，混亂或許會讓你不安，但秩序會置你於死地。沒錯，現在我的拳頭又握太緊了。我以為自己知道全世界應該是什麼樣子，當現狀不如我意時，我就僵住了。帶有應該這個詞的種種念頭，讓我變得委屈、沉悶和孤獨。如果你能意識到這種情況有時也會發生在自己身上，不妨就試試這個手部的動作，先是用力握緊拳頭，然後鬆開成張開的手掌。希望你可以記住這個動作，當成提醒。在演說與冥想中，
我常運用這個手勢，因為它像一個縮影，呈現出我想傳達的許多信息。它很簡單，但它貼切地展示了我們如何能放下自己太執着的事、物品、情感、信念。用力握拳，再鬆開成張開的手掌。希望你在生活中能少一點握拳，多一點鬆手；少一點控制，多一些信任；少一點我必須預先知道一切，多一些順其自然。這會讓所有人受用不盡。我們不必活在總是為了事情不如己意而焦慮不安的日子中。我們不需要讓自己變得這麼委屈。我們可以選擇。我們是想扼殺生活，還是擁抱它？請盡量多鬆開你的拳頭。